一个现在社会比较普遍关注的情感问题是如何处理感情上的背叛和信任问题。从专业的角度来看，感情上的背叛和信任问题是一种常见的情感创伤，可以导致负面情绪和心理健康问题。以下是一些处理感情背叛和信任问题的建议。一、找到支持。当遭受感情背叛和信任问题时，找到亲近的朋友或家人，或者寻求专业的心理咨询师的帮助，可以提供情感上的支持和鼓励，这可以帮助你缓解情绪，减轻痛苦和焦虑。二、认真面对。面对感情上的背叛和信任问题可能是困难的，但是避免或逃避问题只会让他们更加恶化。认真面对问题并积极采取行动，可以帮助你逐渐恢复信心和自尊心。三、沟通。如果你的情感背叛问题是由于另一半的行为引起的，那么与他们进行坦诚而明确的沟通是至关重要的。表达你的感受和需要，听取他们的观点和感受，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四、建立信任。建立信任是恢复感情背叛和信任问题的关键，这需要时间和努力，但可以通过诚实、坦诚和一致的行动来实现。承担责任、履行承诺、避免欺骗和保持透明度是建立信任的重要步骤。五、寻求专业帮助。如果你遭受的情感背叛和信任问题很严重，或者你无法自行解决问题，那么寻求专业的心理治疗师的帮助是有益的。治疗可以提供支持、指导和建议，帮助你恢复信心和自尊心，学会应对情感创伤，以及重新建立健康的关系。情感问题与当今社会价值观与道德有着密切的关系，社会价值观和道德标准是在特定文化和历史背景下形成的，他们对个人的情感和行为模式产生着深刻的影响。以下是一些例子。一、忠诚与诚实。在很多文化中，忠诚和诚实是重要的价值观和道德标准，因此情感背叛和欺骗行为可能会被视为不道德和不值得尊重的行为。二、尊重和互惠。尊重和互惠是建立健康关系的关键，在很多文化中，这些价值观和道德标准被视为非常重要的，因此当人们感受到被背叛或失去信任时，他们的感受可能会被视为受到了不尊重和不公平待遇。三、自由与个人权利。自由和个人权利是现代社会的核心价值观，因此在当今社会中，个人有权自由地表达自己的情感和需求，并寻求自己认为合适的解决方案。这也意味着在情感问题中，个人应该有权自主地做出决策，并寻求自己认为适当的帮助和支持。四、多元文化与包容性。现代社会越来越多元化和包容性，这意味着人们应该尊重不同的信仰、文化和价值观，因此在处理情感问题时，人们需要尊重他人的信仰和文化背景，并采取包容性和开放性的态度。情感问题与当今社会价值观和道德有密切的关系，了解这些价值观和道德标准可以帮助人们更好地理解和处理情感问题，同时促进健康、尊重的人际关系。处理感情上的背叛和信任问题需要时间和努力，但可以通过寻求支持、认真面对问题、沟通、建立信任和寻求专业帮助等步骤来实现。这些方法可以帮助你逐渐恢复信心和自尊心，重新建立健康的关系。爱情